我们新疆的旅游季节到了，今天带着我的爸爸妈妈一家人去山上野营。妈，今天准备给我们做个啥呢？简简单单吃个火锅吧。好，走。老三，你看那个马兰花，那是我们小时候有个这样子歌谣的马兰花呢。啊。马兰开花21、256、257、28、29、31。大家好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咱们塔城北山，和我遥遥相对，我身后的这两个村庄呢，左手边是咱们的克孜别帖，右手边是咱们铁列克提，中间的就是咱们的喀尔兰古尔水库。然后我身后的这个正中央的这个北山，大北山，就是咱们6、7月份牧民放牧的地方啊。妈，下来看看这个地方行不行啊？啊，哦，这附近好村呀。可以啊。这里吃几碗饭都吃2碗呢。哎呦妈，你想疼呀，把干果都带出来了吗？倒点肉汤，自家带的。妈，这个炉子是咋用的？买的那个木炭放进去就行了。哦，就是把料一倒进去，我拿的肉汤嘛，家人们，一兑上就可以吃了。家里的肉菜，这个肉新鲜的很呀。家里面的这新鲜的羊肉。妈，你这个火锅直接就是涮羊肉的了吗？就是啊，火锅就要多放肉呢，要不然的话，它那个汤汁不鲜美。给它熬制以后。妈，你看那边西边那个水库多漂亮啊！对，看花树花。就是。我看那个水湖蓝蓝的那个水。放点菜，自家的，放点香菜，爱不爱吃？可以，都放上嘛。这个菜是我们自己放的啊。这菜多新鲜。小白菜。这个火锅的颜色也漂亮啊嘛。这个锅方便啊。这土火锅嘛。对，要是我们再有一点那样子的小板凳、小桌子、小帐篷的话就好了啊。下次就是缺一个这个小凳子这样的。下次我给你安排好。好，跟你说的啊。好。下次出来带上。朋友们，我们的火锅熟了啊，我们尝一尝。哦，这个羊肉太香了，大。看，这家菜绿绿的。外面出来吃的感觉就是不一样。啊，这个地方就应该席地而坐啊，这就是。希望大家在这个美好的6月这个季节里面，来到我们新疆旅游观光。阿姨夫，吃饱了没有？还没吃饱。外面吃饭对口好啊。香得很，香得很。妈，把垃圾收掉啊。把垃圾收干净，一个都不能剩，咱们都带走。